听说今日有喜事，我来凑个热闹。几百一条殊途绝不会转。你的眼睛漂亮的像装满了星光的夜空一样。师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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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一定要小心，不要受伤，早日回来，我会想你。敢动我的人，我现在只想和他一起安静的生活，其余的我什么都不要。我想不上网看一遍，我愿一力承担所有罪责，只要有我在你身边一日，我便会护你平安康乐一日。骗我，那家便是忘却红尘往事，斩断爱恨情仇。有人故意抹去了我的记忆，连同这个人、这个名字也一并忘却。任欲怨妇魔界，替父帝分忧。我们最终还是刀剑相向。我知道你在灵域。你让我再看你一眼，就一眼，好吗？彻底斩断你与他的联系，将你从他的生命里彻底抹除。本座有生之年，再不踏入魔境，以死觅境。树下。